一会儿你试试。确实啊，挺滋润，水灵灵的是吧？你们陈记药铺的大少奶奶在吗？商副官，据说啊，这个北京的报纸跟这个田家杠上了，上海的报纸死盯这个首源药庄，两边呢争相揭露这个药庄的这个采购的黑幕。严督军知道之后大怒，下了命令，哪儿的药都行，就是不能用这个首源药庄和这个田氏药号的。这两家大药商啊，这一次啊，可是栽了一个大跟头。对呀，这还不算完啊！严督军把这个徐特使和兰主任啊全部撤职召回。哦，所有的采购项目给了那个商副官负责，而这个商副官呢又特别看重我们这个陈记药铺，所以呢就水到渠成了。那咱们这陈记药铺还名声在外啦？大帅，这商副官是何以知道我们陈记药铺啊？那都是韶华的功劳了。他还得店里头记账、点货，他能有什么功劳？要不你自己讲讲，这个单子你怎么拿下来的？其实也没什么，是那个商副官啊，是一个实心办事儿的人，而咱的药材呢又质优价实，这订单交给咱们，他放心而已。哎呦，昭华，你这不声不响的，这立了大功了啊！来吧，来吧，爹爹敬一杯。哎呀，怎么能你敬他呢？这不反过来了吗？怎么叫反？昭华给咱们这一下就挣了5000大洋，你说我该不该敬他5000大洋！你看看你这样子，天哪，那能买多少肉啊？来，谢谢爹。哎呀，太好了。那爹，那公账上的200大洋，我算是还上了吧？还上了，都还上了啊！爹就是想用这个200大洋记着，我真聪明。老大家的，哎，你瘦了，你喜欢吃哪个？你吃。对啊，嫂子你吃，谢谢你啊。哎呀，可惜呀，这次玉龙粉这合股的事情没有谈好，要不然，今天这不又可以做一桩大喜事了，是不是？爹，做生意嘛，那有得就有失。对。我原来呀是想借着呢首源药庄这个事，让咱们陈记药铺呢再上一个台阶。现在看来呀，也不管什么事儿，还得靠自己慢慢来。没事的，爹，只要咱们全家人心齐，我相信陈记药铺一定一天比一天更强。我今儿个呢就放句话，您别看他首源药庄现在高高在上的，但是咱陈记药铺早晚有一天能超过他们，成为这北京城里数1数2的大药号。哎呀，昭华，你这话说得好，来碰一下，碰一下，来，碰一下，碰一下。哎呀，夏生，老板，这些呢是我准备带回日本的药材，还请夏老板帮忙采购一下。小村先生，咱们合作这么久，都非常愉快。放心，给你的药材绝对是质量最好的，而且价格是最优的。那真是非常感谢夏生。另外，我这里还有一个小小的不情之请，能不能送我几个中国的药方？小村先生又跟我提这件事情是吗？我跟你说了，我只卖药，不卖方。这些药方我愿意出高价。我跟你一样，钱对于我夏云来说不是问题。
但是倒是有个法子。请讲。你把小村制药的秘方给我，我就给你我的方子。哎呀，夏桑，你开什么玩笑？所以说嘛，既然这样，那夏桑，我先告辞了。合作愉快。送小村先生回客栈。爹啊，咱们开个分店吧。一个药铺能做的生意，最远不出5里地。你不仅1家2家，你最好就是10家100家。你不仅要在这个北京城里开，你甚至要开到全国各地去啊！大顺呐，知道开个分店得需要多少钱吗？你这回这个军需订单正好不这个挣的钱合适吗？刚刚有点盈余呀，这又开分店，这未免太急了吧？爹，我倒是觉得，的确是得趁热打铁。趁咱这玉龙粉正在势头上，咱赶紧把陈记药铺的名头打出去。就算将来玉龙粉卖不动了，可咱陈记的牌子早已名声在外了。韶华，现在咱们陈记药铺这都有点忙不过来了，再开个分店，你这不是捉襟见肘吗？这分店和老店看似是两处的生意，但事儿上其实还是那些事儿，就是把一半的货呀放到另外一处去卖，等于办一件事儿，赚2份钱。啊？爹，我算过了，刨去这军需订单呀，咱陈记药铺1年的收益，也不过是3000大洋。但是开分店以后就不一样了，2家店1年总收益加起来，那能达到8000大洋。那么多钱，应该多买几亩田地更保险。反正我听说呢，夏元当年，就算是借钱，也要在各个繁华药地开设分号，待分号连成一气，对买家那就是店大欺客，对卖家那就是客大欺店。就这么着，才有了守元药庄的今天。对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你陈记药铺有了这个分店，有了名字，那客源就多了呀。你客源多，那货源就好谈了，那这个成本它就可以降下来。你成本降下来了，那挣的钱不就多了吗？说说吧，到底怎么回事？老板，这件事情是我没办好，我认罚。罚倒是次要的，关键是这生意怎么丢的，自己心里有数了吗？清楚，轻敌了。只顾应酬徐特使，却没料到，这田大少的手段竟然如此下作。可最终这田大少也没有拿到这份订单呐。是啊，被一家小药铺捡了漏。小药铺？多小？陈记药铺。正是那家陈记药铺。这陈记药铺也是运气好。生意场上没有运气，只有实力。是。这些都是你指使人干的。是。大掌柜也是迫不得已呀。是他田大少指使上海的记者攻击我们在先，我是被迫反击的。那上海记者为什么会知道这么详细？田大少跟他们说的。那谁又跟田大少说的呢？这不太清楚了。你跟徐特使之间的往来，
除了咱们自己人之外，还会有谁知道？也就只有八大胡同的几个人知道。八大胡同，当初羽绒粉就是从八大胡同搞出名头的。正是。老板，你是怀疑这件事情是陈记药铺干的？不值得怀疑吗？最终的受益者可是他们呀。既然你们都看好，那就开吧，啊！但是啊，咱们说好啊，这老店我来坐镇，分店嘛，就交给大顺还有你们两个来打理。谢谢爹。爹，分店交给我和大顺来打理没问题。但我还有一个条件。什么条件？我和大顺要分店的50%股份。什么？我跟你爹还没死呢，你这要分家吗？娘，不是分家，是把家里的账目算清楚。你算清楚吧，你凭什么要股份呢？这些年来，别的不说，光羽绒粉这一项进项就占陈记药铺的1半收入，还有这军需订单也是我拿下来的，这才有开分店的本钱。所以我和大顺要50%的股份，并不过分。什么是股份？你爹给没给你20块大洋当奖励呀？大顺2顺都没有，你要什么股份呢？娘，柜上的伙计他傻干活不动脑子，每个月还有薪水，年底还有分红，这1年下来还不止20个大洋吧？听见了吧？那嫌你给他给少了。爹，我可不是嫌这钱少啊，我就是想要一份看重。我愿意付出，也愿意为这家里挣钱，但这一切都该有个名目。你是陈家的媳妇儿，你要什么名目呢？老板，我倒想起一件事。大掌柜和徐特使第一次见面那天，陈记药铺的人也在六国饭店。另外，他们那位大少奶奶对咱们拿军需订单的事，也表现出了特别的关心呀。说说羽绒粉吧，跟陈记药铺谈的如何呀？没谈成。没谈成？是这样，他们不愿意共享秘方，也不接受4、6分成。后来我让到了5、5，他们的态度有所松动，但突然又坚持只做陈记这块牌子。那既然如此，便无法再谈了。厉害呀！看来之前我是小看陈家老爷子了。这陈家老爷子老练持重，但我觉得这陈家最厉害的倒是他们家那位大少奶奶羽绒粉，就是她的主意。大少奶奶，爹，要不这样吧，这个股份就先别分了。韶华呢就在家里先待着吧。那个分店就交给我一个人来打理吧。你一个人行吗？弄个这个羽绒粉，搞一个军需订单呢，我肯定没有招儿。但是一个药铺，我还是守得住的。仅仅是守得住吗？守得住吧。但是另外啊，这个分店我专门去管理这个分店，那总店我肯定就顾不过来了。你可能还得去请一个人，但这个人你请这个人，你怎么着也得有点能耐，还得放心吧。但我说句实话啊，这个人肯定不好找。
你要把人家留下来，你怎么着？哎，也得给人家点股份吧。这找个人有什么不好找的？娘，你听我说，肯定不好找。为什么呢？是千军易得，一将难求啊。既然如此，那分店就算你们5成的股份啊。谢谢爹。谢谢爹。别谢，我也有个条件，这分店的利润每年不得少于4000大洋。没问题，这些都可以写到章程里去。少华，咱们这都是一家人，写什么章程呢？难不成我这个当爹的还能言而无信了？幼爹，我可不是那意思啊，我就是怕万一这将来我要是没挣到这些钱，你要是想罚我的话，也有规可循，不是？孩子，哎呀，我相信你一定没问题啊！谢谢爹。行了行了，时候不早了，快睡吧。谢谢爹娘，那我们就先回去。咱俩休息啊。哎，这事儿就这么定了？睡觉吧。开心不？啊？咋的？怕啥呀？哎，你什么时候也学会以退为进了？这不都跟你学的吗？学得不错。就完了？小声点啊！别吵醒。这就算完了？回来了。哎呀，回来了。哎呀，怎么样？给你累了，来。再来一碗。房子已经开好了，明天就能签。木匠、石匠、瓦匠那边也都谈好了，家具呢，明天就能定。牙行那边，后天去。别太累了。我不累，我就盼着咱们这分店早日开张呢。快了。对了，你的信。我的信。对，上海来的啊，那肯定是二妞写给我的。这信是代笔先生帮二妞写的吧？字儿不错。韶华无子，见字如面，无异于沙场宫，稍作安顿。余未知上海之时，已知上海之大之繁华。此行亲见，更是闻所未闻，见所未见。唯期盼如意能早赴上海，大展宏图。二妞说啥了呀？大顺儿，咱们下一家分店开到上海去吧。好啊。然后，再下家分店开到广州去。行。再下一家，再下一家开到汉口，汉口怎么样？可以，你想开到哪儿就开到哪儿。下家分店就开到成都。好啊，成都好。然后我们把店开到全国各地。一个一个来。对，一步一步来。先去上海。得努力啊。你说这孩子今儿个怎么老哭呢？舍不得爹走呗。旭儿，好了，爹很快就回来了啊。爹给你带好吃的回来，啊，乖。你什么时候能回来？爹的意思呢是把尾款收了，再跟这个山西的药商联络，怎么着也得半个月吧。行，正好能赶上咱分店开业。等我回来，我们一起为分店揭牌。大顺儿，咱终于有自己的生意了。少华，这几年真的是委屈你了。你为什么这么说啊？你看啊，你很早就想去外面的世界看看，想有自己的生意做，可是直到现在，直到今天，现在不是也挺好的吗？只要咱们肯努力，该来的总会来，该有的都会有。路上可要当心，老爷。哎呀，放心吧，这不大顺跟我在一起嘛，
再说卫东来家的伙计也都去，咱西办事这一路上4、5个人呢，不会有什么事儿的啊。行了，好好在家吧。陈老板啊。路上吃的东西在哪儿呢？哦，嘿，走了。大顺儿，我等你回来。等我回来。路上小心，路上小心啊！走。你跟谁发这么大脾气啊？啊！玉凯伦怎么了？你对人家这个样子，算他倒霉吧，挨了几闷棍。你怎么跟妈这么说话？早知道会变成这样子，那天我索性从桥上跳下去好了。带着金兆丽的灵魂跟妈妈的性命，是吗？你不要逼我！你不要逼我！你就把我当成一头猪！这是猪圈，我什么都不讲究，滚！金哥，你要是不想搬，我再帮你把东西搬回去就是了。你早该搬到这儿来了。庞爷，这儿有这么多弟兄层层守护，比哪儿都安全。放心，这儿没人能动你一个手指。来，打开看看。现在时局乱，只有美金最保值。况且他要去国外，你必须让那个女孩尽快离开上海。因为跛照又回来了，他现在是乱枪打鸟，万一要是打到了他，你又该怎么办？郭世宏这桩案子，跛照已经派人顶替了凶手。他这么快就想把这件事给了了，他就是想……他以为风头已经过去了，又想回上海来对付我们，偏偏我金兆亮有9条命。当年他和我同入江湖，我聚龙会靠一个义字一路壮大，而他却是欺行霸市，无恶不作，所以我一直想替江湖铲除这个恶棍，而他也想消灭我们聚龙会。还有你，好，
既然他活得不耐烦，我现在就全身绑上炸药，直捣他的贼窝，跟他同归于尽。为什么你总是这么莽撞？叫他死，多派几个杀手就够了。我不会做亏本的买卖。你的命是要留着做大事的，懂吗？你以为我跟文哥联手，真的就是贪图他给我那点利益？告诉你，现在时局如此动荡，而每当国难当头的时候，都会有像伯昭这样的败类，会借机发展自己的恶势力，祸国殃民，为非作歹。所以我们联手的目的，就是为了替政府、替国家铲除这些败类。所以，如果有一天要拖郭世宏的洋行下水，也只是为了着眼大局。虽然我们人在江湖，可是我们更重的是道义。现在国难当头，匹夫有责，我对你可是寄予厚望啊。所以，第一，你要养好身体；第二，永远不要让女人坏了大事。我听阿豹说，那个女人对你用情很深呢，而且你也非常在意她，对吗？只有快刀才能斩乱麻。当年我就是听说他爹在生意场上惨败，又看他精通会计，所以才留用了他。可我没想到他会为了钱被别人收买，把我和别人密会的行踪出卖给了伯昭。唐爷知道被老谷出卖，派弟兄们追杀他，结果老谷反倒杀了我们2个弟兄，但是他的车子也起火燃烧了，一家3口死于非命。我记得还是庞爷叫我带着阿豹还有弟兄们去处理善后。要想成就你将来的大事业，他必须得离开你。办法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得让他恨你。Janet， 你不舒服，不用练习了。你为什么不赶快回家休息呢？我在等一个人。这样吧，老师，今天晚上我来替你锁门吧。好，抽屉里还有一副钥匙。别忘了关灯、锁门。你怎么不说一声就搬走啊？害得我以为你跟那些家具都一起消失了呢。还好我想起来，你说以后我们就在这儿见。没有以后了。叫那个老师帮你办理手续，到国外去学芭蕾舞吧。他说过你很有天分。这么多美金呢？算是我弥补你的情。对一个随时会结束生命的人来说，这笔钱是我用这辈子替黑帮卖命换来的。在你眼里，我向你献身的那一夜就值这么多钱吗？
我的能力就这样，总该给你个交代。可是这对于我来说是我生命的全部。你取走了我的性命，就用这些钱来交代吗？我已经交代完了，能不能接受你自己决定。我不会离开你的。当我决定做你女人的时候，再多的钱都动摇不了我。原本我一心想向你赎罪，我打算一辈子都不告诉你的。但是现在为了救你，我只好说出这一切。虽然我知道事实的真相比杀了你更可怕。什么真相？你父母还有你弟弟真正的死因。他们都是在一场车祸里丧生的呀。没错。但当时是有人先开枪射穿你父亲的车胎，才造成了翻车起火。你们一家3口才会死在那场大火中。你胡说！因为你父亲是黑帮的会计，他泄露了黑帮的秘密，被黑帮派人追杀。不可能！不可能！不可能！这绝对不可能！你为什么会知道这一切？你跟凶手是一伙的，对不对？你跟他们是一伙的，对不对？你告诉我真相！我是被派去现场处理善后的。你父亲翻车之前杀了我们2个弟兄。还有那个皮夹，是我在现场找到的。你骗我！你骗我！我父亲是因为生意失败，他流连于赌场。你是在赌场里捡到他的钱夹的。他不会跟黑帮扯上关系的，不会的。你既然跟凶手他们一样狠心，你为什么当初还要来找我？因为那个皮夹里头跳舞女孩的照片唤醒了我的良知。我以为这一切没人知道，我可以默默地照顾你，也算向你无辜死去的母亲、弟弟还有你赎罪，对不对？可是现在有人不放过我，已经牵连了赵烈和郭世红了，下一个就会是你。我不希望你白白送死。我要去报警！我只有看到你在牢里面死去，这样才对得起我的家人。你可以去报警，但是如果没将他们一网打尽的话，他们绝对不会放过你的。杀了我，这样就可以化解你对我的怨恨，然后你就可以带着这笔钱到国外去生活。别犹豫了，开枪吧！尸首还有第2发子弹。不用看我，只管扣扳机就行。一个人身心都有病，死了是最好的解脱。我为什么要成全你？生不如死的活着才是对你最好的惩罚。我一辈子都恨你，我恨透了你。如果你恨自己的话，就用这把枪自我了断了吧，滚！请进。
干嘛？今天去教堂朝拜天母啊？穿成这样。老潘出差了，我正好请假。哎呀，时局差，别人能收就收，只有老潘这投机鬼低价买进，还要盖分厂呢。他投资他的，没关系。反正你就把好你手里的那个房契，弄不好他就是偷鸡不成反蚀把米。对啊，我才不陪他吃屎呢。哎呀，听说郭世宏今天晚上有重头戏要上演。是啊，这次他跟德国人开了一家上海的百货公司，地段都已经选好了，今天晚上就是一个签字仪式吧。那你为什么还在这儿，不去给他捧场啊？哼，他在那里的好名声啊，都已经被我破坏的差不多了。今天晚上我就不去了。哎呀，你非去不可啊！我听说今天晚上有同行看他眼红，准备拆他的台呀。也许那些德国佬会当场给他难堪的。哎，郭世宏可不像老潘，他对你这玉观音可是真心供奉啊。现在人家有难了，你还不赶快显显灵救救人家？对了，今天晚上我去接宝宝，他7岁了，还没有一次跟我这个妈妈一起过过生日。趁老潘不在。这是餐厅的地址，明天下午你是我邀请的唯一的客人。你放心，我一定到。戴戴，世宏的事，谢谢你啊。干！原来你们也认识啊？太久了。是啊，上次我听说了。啊，是的，没错。好的，一定要的，好，那就麻烦你了。不用这么放心吧。董事长，洛兰斯公司派出的签约代表应该已经快到了，我看先开始晚会，暖暖场子吧。好吧。我们就不用到巴黎去买了。你说到那个时候啊。陈律师，您好。你说是不是啊？陈律师，有您的电话了。上回啊，咱们去巴黎，好，坐船就坐一各个。位，欢迎大家到来，大家晚上好。下面我们以热烈的掌声，恭贺郭董事长康复出院。好。今晚邀请的贵宾都是沪上商界的重量级人物，所以在各位贵宾的见证下，今晚将有一个能让上海快步走进国际贸易的美景，将完成他的签约仪式。有请永裕董事长郭世宏先生。大家好。预计1年半以后开业的永德百货公司，虽然是中德集资合建的大型百货公司，但我准备将所有盈余的1/10捐赠做慈善公益活动，另外的1/10呢，将会捐赠给国际儿童福利基金会。以上2项承诺，也将会签在合约里面。好，我们欢迎今天已经到场的另一家投资方，德国洛兰斯建筑公司的代表，还有我们双方签约的公证人陈律师。各位，德国洛兰斯建筑公司委托本人向永裕洋行转达，基于多方考虑，暂缓与永裕洋行成立百货公司的合作计划。这是转交给董事长的书面声明。好，谢谢。
请问郭董事长，这项计划搁浅是不是与您跟黑道挂钩有关？究竟是非法赚取利润，还是做慈善公益？请董事长回答。对呀，说一下吧，谈一谈。清者自清。如果这件事由我本人来解释，就没有意义了。抱歉。好，各位，董事长大难不死，今天才有幸站在这儿为慈善出一份力。还有知音贴心的准备了蛋糕，我们一起恭贺郭董事长康复。请问郭董事长，这把黑枪是哪位知音送的呀？不知道天底下哪个人在挨过一枪之后，还有兴趣再挨第二次呢？除非有谁承认这枪是他送给我的，否则我也不知道把它退给谁。所以呢，只好分给大家一起吃掉。谢谢您20多年来一直默默行善，帮助了许多玛利亚孤儿院的院童。小朋友，快抱抱叔叔！我实在是太感动了。为善应该不与人知，我决定将永德公司北平西路那块地皮呢，捐送给玛利亚孤儿院。哎呦！你可以跟别人合作，也可以转卖，所有的利润都归你。谢谢，谢谢郭董事长。天主一定会永远保佑你，也会保佑在场的每一位善心人士。再见，通知陈律师，转告德国罗兰斯建筑公司，我们的合作计划终止了。好，我把这块地献给了天主，希望天主把这块地连同这一枪一起带走。好了，各位嘉宾可以安心的跳舞了，不过要记得每支舞曲都会为慈善机构捐款。谢谢，不客气。这里，如果一支舞可以为玛利亚孤儿院募款1万元的话，你愿意留下与我共舞吗？别开玩笑了，那么多人，免得有人说闲话。我先走了。哎，放松一点嘛。是啊，放轻松，转个圈儿，世界就会不一样了。我先走了。谢谢你今晚的安排。其实我并没有向玛利亚孤儿院捐赠过，是你太太以你的名义捐的。疏远。你受伤住院的时候，有一位修女来探望你，我无意中听到她向郭太太致谢，因为你是玛利亚孤儿院捐钱最多的善心人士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永远有2个伟大的女人在我的背后支持我。比起你太太，我为你做的事真是太少太少了。
我们之间有时言语真是多余的。你心里面的千言万语，我全部都了解。我下车了。对了，今天晚上怎么没有请郁院长来？别忘了，他可是你的主治医师啊。他本来是想来的，不过他女儿凯伦旧病复发，他最疼他女儿了。在我住院的时候，他常常在我面前夸你，认为你和他的女儿一样优秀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，你怎么了？你给我起来！你怎么又来了？是不是又去赌了？把所有的钱都输光了？行了，我是来打听你哥的消息，否则我不会来看你的脸色。你当然不用看我的脸色，反正我又不是你亲生的。我的眼泪，我受尽的屈辱，对你来说，这是漠不关心的无聊旧事。你从来都不关心我，甚至没有半点愧疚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你全当没有看见我。我再也不想听你们兄妹对我大吼大叫了，可以了吧？他今天晚上又犯病了，可能会送去医院紧急出血。你说凯伦有病了，这可怜的孩子。人家的父亲是院长，就算是把整个医院都忙翻了天，人家也会救养育了20几年的女儿。你不用去了，去了，这会给人家添麻烦。我是不该去，可是我不能不管我女儿的死活。骨肉连心。你哥都已经走了，我真的很担心他。你能理解一个做母亲的心吗？你有照料的消息，我会马上告诉你。好，好，好，好。哎，你找谁啊？这病房的病人已经出院了。上午那个单子拿过来了。哦，拿过来了。哦，是。在这儿呢。上午是刘医生写的。啊，对对对。稍微对一下。
现在基本没问题了，病情稳定了。院长就别太担心了。儿子，儿子，让我来替你挨这个痛。院长就放心吧。刚刚我看了凯伦小姐的验血报告，我所担心的铁浓度非常正常，也没有什么感染。每次住院都是他母亲陪着。我那人在北平，明天赶回来，那就麻烦你多请一位特别护理照顾他。好，那没问题，我会跟护士长说，24小时他们在门外守候。好，院长您请。护士，我想问一下，病房里面的女孩是不是需要输血啊？啊，我以前在这个医院里捐过血，我想再捐点血给需要的人。啊，谢谢您的热心，不过于院长已经为他女儿做了妥善的准备，暂时不需要了。因为玉小姐是先天性贫血症，输血量很大，一定要事先做好准备。啊，谢谢。不客气。来，快过来！转过来，转过来！接着，好球！传球！好，转过来！这儿！好，拦住他，拦住他！快上，跑啊，跑啊！你不说我一文不值，配不上赵丽吗？来干嘛？我要离开上海了。你和赵丽是我离开之前要办的最后一件事。之前赵丽向你母亲开了一个价钱，想知道她开的是多少钱吗？送月如出国吧，出国吧。赵丽从小吃尽了苦头，我以为她会像冰山一样，把自己的感情封在里头。可是遇见你之后，她一点一点的融化了，她整个人像是陷在火海里，受尽煎熬。我现在把这张纸条给我妈看。你要搞清楚，你们家能做主的是你的父亲，不是你的母亲。我会告诉我爸，全世界最好的女孩是谁。文达，你今天能早点回来吗？我想跟你谈谈月如跟凯伦的事。什么？你日子都挑好了？好，我知道了，等你回来再说吧。月如啊，这就是赵丽那天晚上交给你的纸条。月如啊，不要着急，等我先跟你爹地谈谈再说，行吗？妈只需要不断的支持我，剩下的就让我独自一人来扛。月如，你听妈妈说，如果你面对爹地谈这件事，一定会发生冲突的，你知道吗？爸的美梦如果不行，那才会变成噩梦。该是我去唤醒他的时候。月如，
兄，你说的对呀。记得咱们那时候跟现在可是不一样啊。生意不好做呀。哎呀，好！啊，来来来，啊，盛董，哎，来，盛董，来，啊，来，好。盛董啊，今天可是沾了儿子的喜气啊，真是得心应手啊！哎呀，华城国际医院于院长的千金呐，和你的月如那是天仙配了。门当户对自然是要的。哎，凯伦呐，是我看着长大的，这孩子啊，心地善良，知书达理，她能嫁给我们月如，我心里就踏实了。哎，将来啊，我送他们2个出国深造，等月如学成之后回来，哎，就可以加入我们上海的金融界，到时候就是我盛文大的接班人了。是啊，那是爸心中理想的儿子，不是我。你怎么来了？怎么脸色这么难看？这才是我内心真正的表情。为了让爸开心，我的心不知道痛哭了有几百次了，但是爸，你却从来没有听过。你现在看到这表情有多难看？好了，有什么话回去再说。盛董事长啊，不要了，马上就走，帮我拿外套。好。你这么在乎别人看你的眼光吗？好。各位，其实我本来就是一个只会谈恋爱、喜欢摄影、做不了金融家的一个庸才。我个人最大的心愿就是能够跟我心爱的女孩子相处一辈子。够了，不要再说了。你总算开始面对真实的我了。为什么你是盛文达，你的儿子就永远要比别人强呢？混蛋！你尽管恨我，因为我马上就要离开盛家，唯有这样，才能让你永远忘了我这个不孝之子。各位，你们都来当证人。今天所有的错都是我这个不孝子引起的，跟我这个伟大的父亲一点关系都没有。宝宝，你看多好看啊！祝宝宝生日快乐，妈妈。宝宝真行，妈妈像你这么大的时候，连一个大字都不识呢，真是妈妈的好宝宝。阿姨真羡慕7年前你妈妈生下了这么一个小宝贝。来，这辆小汽车是阿姨送给宝宝的生日礼物，祝宝宝生日快乐。宝宝上次生病的时候，阿姨还抱过你呢，她还请医生伯伯把你的病治好了，记得吗？你不记得我了？谢谢阿姨。宝宝真乖，长高了，而且比以前更懂事、更有礼貌了，是吗？来，在吹蜡烛之前，跟妈妈说你最想要的是什么？我想天天过生日。我不要蛋糕，我只要妈妈。乖，吹蜡烛。宝宝真乖，过生日啊，有什么愿望一定会实现的。哼！你看见了吧？这个小杂种，就是这个贱货下的蛋。哎，你看呐！你上去看呐！哈，还挺洋派的，过生日。哎，你看啊，这上面写的什么？啊，这个蛋已经下了7年了，笨蛋！哎，到哪里去啊？不许去啊！去哪里啊？
有什么话不要当着孩子的面说，尤其是脏话。脏的是他，你居然有个7岁的儿子啊！你跟我说你的肚子是干干净净的，从来没有生养过。表姐，我早就警告过你，过生日改变不了你儿子的衰运。这下可好了，没爹的孩子倒成了是我生的了。哈，你倒推得干净，一会儿又冒出一个表姐来。哎，你看她这个肚子，怎么能生出个屁蛋来？我问你啊，这个儿子到底是他的还是你的？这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人家是乡下来的，不要吓坏了他们母子。哼，我看你这狼狈为奸的贱货，在这儿为母子俩撑腰呢吧？百乐门狼狈为奸的阵势，你难道没有见过吗？就算一人给你一个大耳刮子，也保准让你又聋又哑，连个屁也放不出来。好，小狗也认喂奶的是娘，小孩子不说假话，谁是他的娘？让孩子说了算。